朋友们好，我小杨。昨天露营的话是在这个巴塘镇啊，这有一个维也纳酒店。哎呀，这个地方老好了，看它这有水，关键啥？停车场老大了。这边的话是快充慢充都有，而且关键啥？这海拔低，睡得老舒服了。哎呀，咱们迎着清晨的第一缕阳光，那么我跟老六下来今天的话，我们就正式进藏了啊。因为巴塘的话是四川的最后一个县城了，然后挨着那个啥，挨着西藏。那我们今天到哪儿呢？我们今天计划的话就是从这个巴塘到如美镇，导航显示是150公里。那为什么就会到如美镇不到芒康呢？芒康海拔4000，如美的话海拔2500，这休息的比较好。行了，废话不多说，我们就出发了。哦，这瀑布看看啊，这应该是怒江啊，巴塘水电站，你看它放的食物，然后刚才也看到了彩虹，老漂亮这地方。哦，不错不错，咱继续走吧。来，咱们的话来西藏了啊！你瞅瞅，多少在这打卡呢？西藏欢迎你！今天就彻底入藏了啊！过了这座桥，咱就正式的进入西藏了。怀着激动的心，颤抖的手，咱们西藏走一走。刚好说下来叉一下，没事，这个看见个怒江，哦，这水滑不溜秋的，而且他们这边的水，我发现啊，就特别的宽，从川西开始一直到这个地方，水流哗啦快，完了都滑不溜秋的，看着跟我们那边还不一样。个人问题也解决完了，我们继续走吧。前面的话，我看导航上边，前面就要到那个检查站了。好，现在的话开始正式进藏喽。这边的话要过检查站啊。现在咱们顺利的通过了这个边检啊。刚才是看摄像头的。好，走了。刚过了这个检查站，拐了个弯。过来之后，这景就特别好看。哦，你看这漫天漫山，这种的是小麦吧？哦，是小麦。你看，都有一个小啾啾。我去，那人的马是故意的吧？我让这都让不开。哦，真漂亮。行了，先走吧。好。哦，太漂亮了！我的娘呀，好漂亮，好漂亮！真的不枉此生来这儿啊！这地方实话实说，转一个弯儿就是一种景色，转一个弯儿就是一种景色，转一个弯儿就是一种漂亮的美景。哎呀，真的，风景太多了，压根给你们就拍不过来。哎呀，这20多公里的长下坡没下完，这会儿有点刹不住了，在这儿有个加水点，加点水，然后轮圈有点发热。老六，接水。你看，让你们看看，没有淋水系统，这水呲。哦，我的乖乖，冒烟了。哦，水开了，这直接可以炒鸡蛋了啊！对啊，水开了，吓人啊！所以说必须还要淋水系统啊。对，必须淋水是必须的，必须上淋水，必须上淋水。马上就要到今天的目的地如美镇喽！今天的路的话，真是进了318之后啊，路的话确实是不咋地好了。它路的话有很多地方都是炮弹坑，老多了。相对来说这段路还算挺好的。然后景儿的话，也漂亮，那山顶上确实漂亮。至于然后还有一个重点，灰特别大。然后来了这边之后的话，鼻子的话就有点干了啊。
今天走的话，今天走的最高呢是海子拉山，海拔是4700啊，4000还是4300来着？好像是4300吧。从这是没有任何感觉呀，感觉已经耐受了。然后我们就今天基本上就是一直上一直下。如美镇的话，因为前天在礼堂的话睡觉头有点疼，4天睡觉有点头有点疼嘛。我们现在睡觉就找那海拔低的，今天如美2600的海拔，多得劲是吧？然后今天也算是正式进藏了，明天应该就是要左贡那边去了吧？反正就基本上就是8月15前后吧，我们就到西藏了。行了，先赶紧到地儿，先把电插上，搞点吃的，对不对？一吃一喝，车里一躺，睡觉觉了，美滋滋，嘿嘿。现在的话到充电桩了，西安的这有一个云山江印象酒店旁边这有个充电桩，这有俩慢充，有俩快充。完了，我的话咱就是为了补得快啊，早补早结束嘛。好，现在看一下它这个充电的功率啊，现在已经充了33分钟，充了5.391度电啊，完了消费了10块6毛9。好了，我看这个，你看这个线，我们现在在哪？我们现在在如美，明天左贡、然乌、波密、灵芝，这一下这就到拉萨了。所以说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站，这7站不知道能不能早点到呢？你看。完了这边的话，你看还有一个317线，317线这条路我也没走过，但是他们说317线的话，就是说你从拉萨回来的时候，你可以走317反穿。然后这是青藏217、214，阿里地区这个位置，不知道有没有机会可以挑战一下啊？当然只是想想啊。行了，电的话就充着，因为今天的话就跑了150公里，刚好用了一块电池。因为今天山路多，海拔也高，然后油门也给的大，对吧？完了，我因为消一块电池的话，充2小时，基本上就满了。好了，废话不多说，今天的视频到这里，我们明天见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